近年来，澎湖各社区积极进行社区营造，以凸显社区特色的方式打造优质的环境，让社区环境不仅别具特色，同时也相当的赏心悦目。今天的报道要带您实地走访一趟湖西社区，看看他们充满创意的立体彩绘和别具意义的回忆巷。走进湖西社区，一眼望去，有满满富有趣味性的彩绘和立体艺术创作。光是这一对在墙上立体又精致的翅膀，就是相当适合拍照的网红打卡圣地。无论是这样拍，还是这样拍，怎么拍都超好拍。我们从101年呢参加县政府的这个空间营造案，第一个案子就是做我们旧的代表会那面墙，本来是一个娱乐空间。然后经过我们社区的这个志工还有长者啊，去捡一挂尖梁，啊，跟海边也是挂刷脸啊，等下把我们莲花石的百年意象啊，把它跟你农村的这个社区的一个意象啊，把它粘贴在那面墙上。那有感于此呢，这今年我们水保局的这个经费是透过农村再生计划，96个小时啊，志工大家出来上课，然后针对社区资源做盘点，盘点完之后呢，我们一样来延伸呢，用这个节年做我们社区一个意向的一个活动。那所以说也把我们百年莲花池最周遭的环境做了改善，然后就是以节年为主，然后把莲花的意向透过不同的主题，每面墙看不同的主题，把它呈现出来。最主要是说，让澎湖的这百年莲花池能够在不只是背包客，还有我们澎湖在地来这边来欣赏。这个莲花荷花的时候呢，能够透过墙面的意境呢，更有不同的一个体会。您以为只有这样吗？除了立体彩绘艺术之外，还有一条满满回忆气息的回忆巷。一张张的老照片制作成瓷砖贴在墙上，每一张都是与湖西社区早期的生活息息相关，让人看了都不禁感到怀念。这个老照片已经几乎没有了，然后我们把它做成，给它镶在，所以就要给回忆一下。你看，都是以公庙为主，所以公庙文化在社区占了很大一个元素，因为它是，对，大家透过信仰会把大家扣起来，另外较早，另外是南寮村的南寮的民俗，这个是鹅赛的，另外较早迄个。以前1968，早期训练的这个查某的牛刷手，啊，较早牛刷你看，就大机哦，就重哦，那个很笨重嘛，以前农业社会嘛，就是很笨重，这些人都还在啊，所以说我看人少年的时阵，你看，这阮较早迄个无锡天龙宫，我小时候。就是安尼，跟现在又不一样了。对，现在不一样了。对。湖西社区理事长辛天泽与我们分享他参与农村再生计划的经验，同时也推荐各社区可以寻求农村再生计划的途径，改善社区，使得社区迈向进步。他说，每个社区都有它特有的特色，无法被取代，只要愿意去发现，并且着手进行改善，就永远不会嫌晚。再生的社区，一个是七美的这个综合，啊，再一个是南寮，一个湖东，再就是我们湖西的，第四个。那有些因为你有上过这些课，做过相当程度，之前是要3到4年，96个小时，然后把社区资源盘点，然后请老师来上一些有关于社区本身的一些课程的需求，然后。之后才能够去申请相关的经费啊，所以说那段阵痛期最辛苦的是过去了，那现在我们在享受成果，对，享受成果，对，那所以相对也不用透过议员代表跟县政府中央他的需求跟他讲，然后他给我们他去，他就帮我们来试做，然后大家来，这个等于说看社区的需求呢，来讨论要什么面貌、什么现象等等，好。只要你愿意动，永远不嫌晚。
因为不嫌晚，只要愿意动，他就是有一群志工，啊，志工的传承效诶，啊，大家管理当，啊，啊，愿意做都不嫌晚。对，其实是因为每个社区呢都有它的特色，啊，也都不能互相没办法去模仿，因为没有办法取代，没办法取代，因为有从像我们社区有莲花石，有我们的公庙文化，别的社区它就没有莲花石，就那个东西就不一样了。无论是立体艺术彩绘还是回忆像，耗费庞大心力营造的目的就是创造出一个优质的社区环境，不仅提供社区民众一个品质良好的生活空间，营造的过程中也能够团结社区能量，更借此来促进地方观光发展。如果有机会，您不妨也来走走看看，体验一下这最美的拍照打卡景点，也认识一下早期湖西社区的生活民情。